今天早上8点左右，广西桂林灵川县八里街一所小学大门附近发生了爆炸，那么导致有2人是当场死亡，17人受伤，其中的7人重伤。伤者当中呢有9名学生、3名家长，还有多名路人。目前伤者都被送往医院进行救治。在现场有一具疑似爆炸中遇难者的遗体，还有多辆摩托车、电动车翻倒在路面上，不同程度的受损。那么附近呢有部分商铺的玻璃被爆炸震碎，另外呢一些停在附近路边的汽车玻璃也被震坏。目前事故现场已经被警方拉起了警戒线，防止民众靠近。经过初步确定，爆炸是由一辆3轮车引起的，警方也已经通过监控锁定了嫌疑人。那么具体的详细情况，我们来电话连线一下本台记者廖密，请廖密给我们介绍一下现场的情况。你好，廖密。你好，这个。除了刚才我们掌握的这些基本的信息之外，你那里还有什么最新的情况？对，是这样的。就是你在这个节目中提到这个2人死亡，17人受伤。之所以会有这么多人受伤，包括这个学生和家长啊，主要是因为当时事发的时候，主要是临近这个学生上学的时候。那所以呢，在这个事故当中呢，有多名这个是小学生和这个家长呢都意外的受伤了。另外呢，还有就是一些路过的路人，因为当时吧，就是因为早上的时候，那个路人的话也是去一些菜市买菜，就是都是经过的旁边。那目前呢，这些受伤的人员呢都已经是被送到了这个医院呢进行了救治，暂时呢没有收到这个病危的通知。也正如您所说，这个事发之后呢，这个警方呢已经是当场拉起了这个警戒线啊，是防止这个市民靠近。那当地有关的部门呢也已经是紧急的进入现场来展开了这个救援和调查。他们呢是通过这个天网监控呢是初步的确定这个嫌疑人。这个嫌疑人呢为这个桂林市新安县人，当时呢他是驾驶这辆3轮摩托车是路过这个现场。那开始呢是这个3轮车先起火，然后呢再发生爆炸。因为这个爆炸之后呢，这个嫌疑人已经是不幸遇难，所以现在呢暂时还没办法确定这个爆炸的原因是怎么样的。而且呢现在呢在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啊，当地的这个公安消防部门呢也已经是赶赴现场进行了这个紧急处置。在今天早上呢，这个桂林市呢也已经是成立了这个99爆炸的这个专案组，同时呢组织这个刑侦、治安等部门呢全力开展这个案件的侦查。同时呢他们也已经是开始对这个全市呢开展这个安全大检查，并且呢加大对疏散社会非法爆炸物品的这个修缴和清理工作，那防止类似的事情呢再次发生。那目前的相关部门它也是在现场对这个现场进行一个清理的过程。目前的这个案件呢还有待于呢这个进一步的侦破。这个好的，廖密。那么有最新的情况，我们也会在随后的新闻节目当中及时的给大家报告。